当输了游戏准备睡觉时，时候不早了，睡觉了。明天还有早课，今天就早点睡觉。红哥去关下灯。一会后，哎，刚刚那局如果我不去浪，我们就可以翻盘了。哎，我们匹配的都是什么队友，太坑了。刚刚那一局本是可以赢的，我也想越气，越气越睡不着。要不要再玩一局？不行呀，明天早上还有课，现在已经很晚了。卧槽，我怎么把游戏打开了？我只是想看个时间。红哥，你嘴上说不要，身体倒是挺诚实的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赢一局再睡觉，兄弟们上号。早上，我太难了。